一个美女和一个丑女同时掉进河里，你会先救哪一个？美女会嫁给你，丑女会给你10个亿，你只能救一个。钱不钱的倒无所谓，我主要是喜欢丑的。如果有人因为你很丑给你1万块钱，你会收下这笔钱吗？当然会，否则我不但丑，我还傻了。你眼前有一个5米深的坑，里面没有水，假如你跳进去，你能出来吗？这还不简单吗？把脑子里的水放出来，不就飘起来了吗？你脑子里有那么多水吗？我脑子里不进那么多水，我干嘛要跳进去啊？知道什么叫头昏眼花吗？意思是头一次结婚没什么经验，眼花选错了人，所以叫头昏眼花。以前提到结婚想到天长地久，现在提到结婚想到能撑多久。当初会结婚说是看上了眼，后来会离婚说是看走了眼。婚前爱情像个神话，婚后爱情像个笑话。婚前靠近一点，婚后闪开一点。钱说谁都知道生命比金钱重要，命说没钱生不如死，所以钱比命重要。许多视金钱如粪土的道理，其实我们穷人都懂，可迫于现实的残酷，我们无法做到。励志这种事情可能都是我们穷人干的，而富人都在假装劝导穷人放下。富人喜欢说生活的美好是要用心去感受的，哎呀，这句话差点让我晕过去了。明明是要用钱去感受的好吗？开什么玩笑啊，大哥！人只有在钱包沉重时心情才会最轻松，否则你试试啊！我不敢确定这世上80%的幸福是不是与金钱无关，但我敢确定这世上80%的痛苦是与金钱息息相关。你们知道为什么男人都喜欢苗条的女人吗？这个问题有意思吧？因为孔融让梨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大的要让给别人。如果一个男人喜欢你素颜不化妆，你再怎么丑他都不嫌弃，你胖了他高兴，你瘦了他心疼，那个人是你亲爹。从疫情爆发到现在已经2个多月了，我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，就是路边那些乞丐都哪儿去了？丐帮什么时候解散了？废了！我还寻思过了年我加入。媳妇儿，我们俩能不能不要总吵架呀？互相夸夸对方的优点行吗？可以啊。那一人一句，你先夸我。你真帅。你真有眼光。你成熟稳重。你真诚实。你有个优秀的老婆。你真幽默。38妇女节到了，各位男同胞们要牢记，老婆是玉，老婆是宝，时刻要对老婆好。老婆是心，老婆是肝，别让老婆太心酸。老婆是天，老婆是地，如数上交人民币。3月8日春光明媚，妇女同胞这天开会，谁说妇女没有地位？呸呸呸！那是万恶的旧社会，如今妇女主导地位，但没有老爷们儿也是白费。